要下雨了。有一天，小白兔高高兴兴地走出家门，到外面去玩。它看见一只小燕子低低地飞过来，就问：小燕子，你为什么飞得这么低？小燕子说：要下雨了，空气很湿，虫子的翅膀沾了小水珠，它们就飞不高。我要捉虫子吃，所以就得飞得低一些。你没有带雨伞，快回家吧。小白兔马上往回走。小白兔走到小河边，看见小鱼都游到水面上来了，又问：你们怎么游上来了？小鱼说：要下雨了，水里很闷，我们游上来透透气。小白兔加快脚步往回走，又看见一群蚂蚁在搬家。蚂蚁说：小白兔，快回家吧，要下雨了。小白兔告别了蚂蚁，飞快地往回跑。它刚刚跑到家，大雨就下起来了。